A few moments later， 美丽老板，请客至下午茶哦。那当然，我最大方了，好吗？那吃什么嘞？不要问，跟我来。就决定是这个了。啊，老板又吃这个吗？好吃哎！回去吃下午茶喽。下午茶就是全脸板筋面包。每次下午嘴馋想吃个下午茶时，总会在面包和蛋糕间犹豫。水果蛋糕面包一口气解决了这个问题，而且小巧的设计也不会让人吃不下晚餐，超贴心的。在没有什么胃口和食欲的正餐期间，来个金黄香葱面包，嘟嘟啊吼！刚好的分量搭配恰好的形象，根本是正餐救星。一次有四个小可颂，身为小子女，早餐吃两个，下午茶吃两个，不仅省钱，还能吃到蜂蜜香气十足和层次感足够的可颂，可以说是双赢呀。真香。老板，我的嘞！哇，被我吃光了。